陈汉珍长一点啊，你要什么球啊？来一个，来一个。传那么慢的，传完就传。陈慧珍，你没抓好，你就先退再丢嘛。退哦，再冲一次。李明宇发球了，李明宇发球，李明宇发球，三秒，要有人的地方啊，打中间啊，打中间的啊，很快了，李明明你就攻击啊，给你攻你还不敢攻，低一点，快一点，李明明离线远一点啊，离线远一点啊，打一个，李明明中间的啊，不要用力，你明明在发什么呆啊你！